正是你来看大禹，引我去大理寺卿府邸的吗？此书恳请王爷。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赐下最后一根钉。若非万种飞燕度过夜，怎会迷恋我们不认识吗？公子可有眼疾啊？若非海枯石烂，山看了香烟，怎又会弱水涨桑田？我等你回家。干嘛？是真心欠揍？你想赶我走？喝酒了，味道不错。真缺了大德。互相祸害。这世间的事，哪有一定的道理？让赵嬷嬷煮些醒酒汤来。你到底想干嘛？你都跟谁学的这些乱七八糟的？四季花常在，九州事尽之。你可知道他是谁？你不会以为我创建天窗靠的是以德服人吧？普天之下谁敢动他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在这里，我能不来吗？以后这里就是你的了。谢了，傻瓜。我时日已经不多了，余生有限，更要好好珍惜。你走吧。好的。所谓的能见一身上放手，需要3种能耐，其中最重要的一种是心态，才是最好的选择。升上吧。弱水3千，我心里只有你。你不是一直想母凭子贵吗？